下来请收看中嘉新闻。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中嘉体育新闻，我是蔡小君。为了鼓励民众运动健走的风气，由基隆市体育会举办的111年基隆市运动爱台湾 2.0 信义区社区全民健走暨嘉年华会活动3月19日在成功国中举行，吸引了超过1000人热情参与，一起运动爱台湾。3、2、1，鸣枪声响起，信义区社区全民健走正式出发，集合地点成功国中挤满了1000位民众，民众携家带眷扶老携幼，浩浩荡荡正式出发。今天是我们运动爱台湾的第3场新一期的健走，我们之前暖暖区还有我们的中山区都办完了，今天我看这个人数，我看到外面去应该有将近3000人，而且我们在这个新一期连续2年没有办，因为体育场修理，所以我们今年把办来成功国中，走到海门天险，来回差不多将近4公里多，希望全市的市民大家来运动，身体会健康，因为疫情越来越平稳，希望大家都走出来。我们下一场在下个星期六26号仁爱区，在4月9号安乐区，在长乐国小仁爱区，在仁爱区工作，希望全市的市民大家来运动。地方民代和贵宾都到场共襄盛举，推广运动。那其实，在疫情的期间这2年大家在这个生活上也不是很便利哈。那现在疫情有逐渐趋缓的状况哈，其实我们应该要多倡导市民要来户外走走哈。所以今天的这个健走活动，我们台湾民众党也特别哈来带领我们的团队来跟这个市民哈一起同乐哈，来这个透过运动哈来维持我们健康的身心。疫情已经慢慢缓和。所以呢，一到周末的时候，都有很多的好朋友出来运动。那我们也鼓励呢，所有的好朋友加入我们爱台湾的这个运动的系列，那出来健走，各区都有办很有意义、规模很大的健走。那我每一个礼拜也都出来跟大家一起参加。出来健走的时候，感觉到非常开心，而且跟很多民众的互动，那大家都觉得说，在这样子的好天气出来健走是非常的开心。现在疫情慢慢解封了，那很多地方都可以把口罩拿下来，好好去运动。啊，佩翔身为一个很喜欢打篮球的前篮球运动员，那我是鼓励大家多出来动一动，这样子不管让你的体质还是体力还是体型都能够变得更好。那不只是对抗疫情而已，而是让自己身心跟压力都能获到最大的解放。有别以往来讲的话，我们是因为那个体育场哈，那因为在整建，所以我们这一次改在我们的成功国中来集合，然后走我们沿路上的中正公园。那我们新一区来讲的话，这个中正公园的那个景色非常的美丽。当然在健走同时之余，不忘哈，就是来多看我们基隆市的这个美丽的风景。今天哦，这个新一区的健走哈，因为疫情已经稍微缓解了，所以这是第3场，我们看到人比之前也蛮多的，所以这个风气会越来越好，所以我们祝福大家越走越健康。开场由柔力球及各团体带来的精彩表演炒热现场气氛，包括救国团7个区的会长都到场响应。那救国团我们7区的会长今天很高兴也担任这个协办单位，那相信今天的天气风和日丽，也希望大家走出户外，走出健康。除了有脚踏车、大批的摸彩品，基隆市卫生局等单位也在现场为教宣导及预防牙周病检查。我们有设关卡，有关于烟害防治的部分跟师资宣导。那我们透过闯关的方式来宣导，让民众知道二代戒烟以及戒烟就瘾，还有戒烟对身体有什么样的好处。希望让民众能够更健康。希望民众除了说早起我们一起来运动之外，也要注意到自己的身体健康。例如我们卫生局在这一次特别邀请了牙医师工会在这边帮民众做健康的口腔健康检查，包含你有没有牙周病，以及怎么样的正确刷牙，让民众都有一口好牙。民众浩浩荡荡出发，凤凰狮子会的姐妹们特别在228公园分送矿泉水，让民众补充水分。
让每一位都非常的健康。那健走跟平常的饮食控制是绝对必要的。嘿，那跟我们的狮子会的五大主题做结合，所以非常高兴能够参与今天这样的健走。我们在228和平公园这边设立一个供水站，让大家活动之余还要多喝水补充水分。那最近市政府在我们这个义政公园这边这个建设的非常不错。那今天的天气非常好，希望大家一起出来活动活动。今天星期举办健走活动是很好，今天天气很好，我们凤凰狮子会来家做助攻，一起鼓励大家一起出来运动。下一场的健走活动将在3月26号在仁爱区公所前登场，欢迎民众踊跃参加，多运动才能够健康久久。记者黄少明基隆报道。年底基隆市长选情再起变化，去年底宣布要参选基隆市长的民进党市议员郑文婷，在立委蔡适应的陪同下，到民进党基隆市党部登记参选市议员，代表绿营整合有成。郑文婷强调，在顾全大局下做出退选市长的决定，对于未来党中央提名的基隆市长人选，他承诺会全力以赴支持到底。在立法人蔡适应陪同下，基隆市议员郑文婷选在截止日3月18号登记争取连任市议员，也宣告退选基隆市长。郑文婷强调，民进党必须团结才能打赢年底选战，因此他决定顾全大局，让基隆走向更美好的未来。适应立委从同事到这个工作上的一个伙伴，其实我们都有一些默契存在。那从我宣布参选市长初选开始，其实这中间非常多的党内资深的党员也非常关心这个事情的一个发展。那当然，以适应立委跟我的立场，我们其实最重要、最关心的是在于党内的团结，以及如何能够在年底的时候交出一张漂亮的一个成绩单。那我个人认为，过去长时间我从事法律服务的一个工作，现在做选民的一个服务，其实不管工作的位置在哪边，服务的热忱是不减。那我相信在未来我们还是一样会携手为全体基隆市民来做所有的一个服务。那只有一个目标，就是基隆要更好，那未来的选举也能够顺利，让大家都能够团结在一起。唯有团结的民进党，才能让基隆走向更美好的一个未来。蔡适应表示，因为郑文婷是民进党基隆市议会党团总召，陪他等于陪着全体议员来登记。基隆市长林佑昌上任后施政屡获好评，郑文婷与民进党议员都是重要功臣。他相信以郑文婷的表现，一定能顺利连任市议员。作为他长期的好战友、好同事，适应觉得也义不容辞，应该要来到这里陪同他来完成议员党内初选的登记。那我也相信，以他在过去这几年党团总召的表现，以及仁爱区议员的表现，最后在选举年底选举过程当中，绝对会顺利当选。而他的顺利当选，也将标示着本党在未来林佑昌后林佑昌时代，我们继续在基隆取得很好的成绩，继续为基隆市民而努力。对于党内整合成功，民进党基隆市党部主委苏仁和直说非常乐见。四年里面，我们一样同样都是在基隆市议会里面当议员，我们都看到他杰出的表现。那他今天能够顾全大局，然后来登记继续参选我们基隆市的市议员，那么能够顾全大局，我想我在站在党部的立场，我们非常的高兴。至于外界关心未来是否代表民进党参选基隆市长，蔡适应强调，县市长提名人选由民进党党中央公告，他无法代为说明。基隆市长的选战是由中央来做后续的公告，我想这个部分我没有办法代替中央党部来做相关的说明。郑文婷则回应，只要是党提名的人选，他一定全力以赴支持，未来也会有更适应这场选举的人选代表民进党参选基隆市长。我今天来登记参选
市议员的部分，其实就标示着我相信未来会有更适应这一场选举的人选来代表民进党参选。只要党提名的人选，我没有第二句话，就是全力以赴。苏隆和则表示，代表民进党参选基隆市长的人选结果应该快出炉了，如果没有什么问题，有可能最近就会确定。中央党部在这方面，因为以六都的市长人选 为首要嘛，那在县市长这方面，其他县市长这一方面，我想应该就在积极的沟通当中。那大概如果没有什么问题，没有什么差错的话，我想不在最近的话会陆续的提出来。而到3月18号截止日，一共有15人完成民进党基隆市议员党内提名登记，其中安乐及七都两区因为人数超额，下阶段将进行协调，协调不成再举办初选。共有提名大概12位，已经15位来登记了哈。那当然有一些是要经过选区，如果有超过我们提名额数的话，那我们要办理初选，我们要办理初选。那办理初选之前，我们要在下个礼拜就要启动先协商的机制，协商机制启动之后，那么如果再没有办法的话，那我们就要办理党内初选。苏隆和强调，基隆市长林佑昌执政成绩普获市民好评，证明绿色执政品质保证，因此对年底选战当然很有信心。加油！民进党加油！记者张启腾，基隆报道。针对民进党下届市长人选初步整合成功，有意参选的黄锡贤跟谢国良有什么回应呢？一块来关心。我们知道民进党其实他们很会选举，那么就像一个变形虫一样啊，虽然分裂，但最后他们都还能够融在一起。这一点是我说实话，退党以后哈，我对他们非常的钦佩这一点啊。那他们能够有共识，那当然是很好。可是今天我们看到为的是基隆的未来，基隆的发展啊，那推出的人选是不是适合，应该交由全民来看来评估哦，他是不是真的了解基隆的基层，然后对基隆有了解以外，还能够提出更好的想法跟创意啊。所以他今天突然宣布团结啊，这种感觉当然对他党是一个好事啊，可是对我对基隆来讲，对民主的发展，它不见得是一个好事情，因为我更希望、更渴望他能够提出他自己的看法、见解，甚至政见，啊，但是我们看到他，并没有提出所谓相关的这一方面，啊，相较于我这边的话，因为我在157个里啊，已经跑过一次两次，所以我也希望说我真的能够让市民感到，我今天出来，啊，摆脱蓝绿的框架之下。我能够为基隆走出另外一片天，我能够为基隆的市民，为基隆真正的发展，投下一个种子也好，我会尽我的全力去让市民知道，基隆需要自己来做决定，摆脱蓝绿的这种绑架之外，尤其是我们怎么去面对基隆未来的新生代、新世代，在政见篇里面我提到的世代的正义、区域的正义，我们很多事情要做。基隆的发展、区域的正义，我想这一块大家很清楚，我们还要再努力。其他政党有整合，这个也在我们的意料之中，所以我觉得更重要的是，我们要能够争取更多民众的认同，让他了解到我们是会带来就业，我们是会带来更多的产业，并且能够替各个年龄层，尤其是年轻人。带来更好的一个生活方式，这个还是我们主要的工作。那其实如果你问我，我认为郑文庭议员他在品格跟操守方面其实都是一个相当不错的候选人哦。那反正我们有我们既定的步骤哦，然后我们会继续的努力来完成我们的这个任务。记者黄日升，基隆报道。而针对年轻人相当关心的做公益来申请电动机车的议题，谢国良邀请大学生跟专家一起来座谈，激荡出哪些意见呢？一块来关心。谢国良表示，像这个针对补助年轻人电动机车的议题，他就是不断的跟年轻人跟专家来互动，因此这一次特别请来两位前环保署长来跟青年对谈，了解年轻人的心声。
自己读海洋大学其实有点私心，会不会在未来呢？其实我们可以跟我们在地的大学合作，那就是在大学四年的期间，然后结合服务计划，让学生可以申请到机车，然后也可以做志工。那这样的话也能吸引到其实外地的学青入籍基隆，那入籍基隆的话其实也可以带动我们基隆未来的经济发展。在这边还是说明一下，我们今天的这个政策是欢迎全台湾的基隆人，全台湾的年轻朋友，就算你愿意这个为了一台这个你的机车而搬到基隆来，我们都是欢迎的，都是欢迎的，但前提你就是要符合我们的入籍条件，所以佩珍，我会鼓励你，你现在是海大的学生，但你是外地的户籍，迁户口，迁户口到基隆来，等你迁户口满三年的时候，我们马上让你来申请一台，我觉得我们今天可以，即便就邀请你了，我希望不论什么样的政策开始，我希望你们这个入籍到基隆来，政府不管是花28000还是花多少钱啊，补助大家，让大家有一台基隆的电动环保机车，邀请你变成基隆的市民，我觉得是非常值得的一件事。这是一个我们愿意做的投资。那现在呢，基隆、新北、台北哦，我觉得是同一个空品区，很可能未来就是这个空品区它的总量是多少？那你这个做法要算给基隆市政府因为你是公共政策减了多少二氧化碳跟污染，包括 PM2.5 PM10 这个都减下来，所以你污染量你有一个怎么说，有一个 credit， 有一个然后二氧化碳你也是减的，所以你这两个其实如果未来我们形成碳市场，你这个还可以再卖，然后什么台积电那些护国神山要来跟买，或者我们来基隆要设立什么厂，那你台北你基隆市政府说我有抵换的碳，那这个很重要啊。那你现在如果三个都市联合开始做这件事，然后以你这个为起头，你反而是领头羊我们现在经济部能源局的补助是7000块，环保署是5000块，所以再扣掉12000，我们每一台的采购单价已经降到了28000块，28000块乘以50000台，是一个14亿这样的规模。但我们分三年，甚至未来可能分更多的年限来这个规划这个预算，3到4年的一个情况下，它的整体的金额其实就相差很多啊。所以我跟大家报告说，外面现在喜欢用30亿、40亿去评断，因为他们看到Google 里面的店面卖多少钱，他就说那个乘以50000台就是我们的价钱。那我们都了解这个苹果的这个，我就是想要用代工的概念去跟青年朋友讲，跟关心市政预算的朋友讲，其实我们取得的价格会是很有优惠的。那我们也做的一定保证会做到，让来申请的年轻朋友尤其是以这个旧的机车，因为我主要要跟两位署长讲，我要控制我们基隆的机车的总量，现在目前180000台也很多了，所以我要控制这个机车的总量，所以一定要以汰旧换新为优先申请的朋友。不过就是现在为了要改善空气品质啊，县市政府跟中央政府，尤其是环保署都有一个空污基金。所以那个时候，台北市政府就是用空污基金一年给这个 U-Bike 的厂商3000万，然后所有只要是前30分钟该付的钱，全部台北市政府付。可是台北市政府有付钱吗？当然没有，就是用空污基金付的。所以像假如说 Gogoro 如果说将来电动机车这件事情啊，我觉得你一定可以申请到空污基金的补助。记者黄日升基隆报道。再带你来看基隆艺销竞赛在中山高中登场，近千名的艺销弟兄全力以赴争取最高荣誉。基隆市长林佑昌及立委蔡适应特别前往加油打气。预备，开始。哨声响起，队员全副武装，全力冲刺，比体力还要比速度，这一关基本绳结，比耐力还要比技巧。
而着装竞赛唯一的女性队员拼出了52秒的好成绩。哇，这厉害厉害厉害！哇，跑下去！本次着装的项目共计有穿着消防鞋，还有消防衣服、裤子，还有那个手套、面罩、空气瓶。啊，到达最后终点的时候喊。双手举好抱好，这个技巧就是其实要靠练啊，就是要靠纯手，熟能生巧。基隆义消竞技大赛热闹登场，近千名义消顶着大太阳，在中山高中操场举行各项比赛，队员拖拉水袋、拖带假人，考验体力，更要比耐力。我们今天透过这个竞技大赛，我们的竞赛的项目，有包括那个基本绳结，还有负重救生，还有小胖虎涉水等等。那我们是希望透过这些的竞技大赛，同时来强化我们所有义消同仁他们的一个救灾技能。那因为最近在我们全国几个县市包括我们在上星期我们基隆市也发生那个大武林的一个工厂的一个火灾像这个火灾呢，我们一共动员了100多位的警消的同仁，那当天也是非常多的义消同仁都有来参与这个救灾一个工作所以我们也非常感谢我们所有义消同仁大家都非常辛苦。我想这一次的一个竞技大赛呢，可以再强化以及提升我们所有义消同仁一个技能所以这个活动那是非常有益的。这个救灾这方面的每各项的那个业务我们都每一位都要平常都要训练，因为到时候我们真正需要的时候才有办法拿出我们的本领出来。我们的每一年的那个长训就是要提高我们消防人员、义消人员的那技术，所以为了保障我们全市民的生命财产安全，所以我们都尽力以赴。救助伤员，进！基隆市长李友昌亲自到场为义消同仁加油打气。除了我们的警消同仁很辛苦，我们义消的伙伴们其实对我们基隆市的市民生命财产安全也起了很大的帮助。比如说像日前这个大武仑的大火，都有我们义消同仁的身影。还有包括像助警器的一个安装啊，还有最近很多一氧化碳中毒的宣导，我们护圈大队还有所有义消伙伴，大家都认真付出。所以也希望大家能够跟义消的伙伴们来配合，那这个把我们家庭的安全把它照顾好。非常感谢义消在这个救援救难支持消防局的工作像之前不论在大武仑或其他地方，都因为相关人员抢救得以，我们可以把损失控制在一个范围内。那很高兴来参与，那我也期待我们的义消的工作能够越做越顺利。透过竞技大赛，消防局选出各组优秀选手，将代表基隆市出去比赛。不管最后输赢结果如何，义消都展现了运动家精神。现在市长站不站？记者黄少明，基隆报道。基隆慈云寺整年度的重要庆典包括了元宵节义文活动、文昌君圣诞、观世音菩萨圣诞、浴佛节及祭孔大典等，无不吸引众多信众前来。慈云寺对于重要庆典、祭祀活动及社会服务总是不遗余力的认真规划，也因此造就了今日历史悠久、信众众多、香火鼎盛的慈云寺。慈云寺的财神殿奉有五路财神、三清道祖与福德正神等，求财不运的香客相当多。
每到财神爷圣诞，总是吸引大批信众来到慈云寺直角求发财龟，以祈求能够财源广进。慈云寺也提供了财神灯供信众认养，到了慈云寺可千万别忘到财神殿参拜哦。72岁的陈敏仙，这十年来骑着自己的单车，横跨了5大洲、31个国家。这一次受邀至中山国小分享他的逐梦计划，鼓励孩子逐梦，还要坚持，将会成为最好的自己。小朋友们在校门口一字排开，热烈欢迎陈敏仙爷爷从台中来。很难想象陈爷爷竟然在退休后完成了18次的台湾环岛骑行，8次5大洲的单车骑环，就这样只身一人与一台车撞游全世界，让世界看到台湾。这次受邀到中山国小，不只分享自己的故事，更鼓励孩子写下自己的梦想，勇敢追梦。每个梦想都不同，但是我想就是各位爸爸妈妈，甚至于我们学校教育机构，我们的市长，甚至还有其他单位，能够让我们的小孩在这边真的找到勇敢做自己啊，走出自己一片天。说自己的梦想，孩子们眼神发光，上台分享。我以后想当短跑选手，他听了陈老师的演讲之后，我变得更不怕了。我的梦想是当上心理学博士，发表我所想到的东西。听完老师的演讲，我发现只要有梦一定可以做到。大大的梦想，想要当一名画家，到世界各地一去画风景画。孩子们透过这样的分享之后呢，他们开始来逐梦了，觉得做梦不是很困难，只要我们坚持努力克服困难，就可以达到梦想。鼓励孩子要勇敢，更要坚持，不忘初心，成为最好的自己。记者蔡小军采访报道。以上就是今天的中嘉新闻，也欢迎您到中嘉新闻的脸书及 YouTube 按赞，就能及时获得最新的在地新闻。另外，我们也与 FM 轻松电台96.9联合直播，欢迎准时收听。非常感谢您的收看，我是蔡小军，祝您一切平安，我们再会。